哈！武汉的春天只做一件事，过早加赏樱。今天带你们去体验一下浪漫的粉红樱花大道，顺便感受一下湖北的早酒文化。走！要找到那种道地的美味，就是钻进这种巷子里面就对了。看到没有，健力早酒。老板，一般是不是你们这边就是吃早餐就一定要来一杯早酒？是的。你看我今天还自己带了，是不是很懂喝？那老板，你帮我安排几个那个牛肉牛杂的小锅锅，然后再帮我下一碗干挑面，好不好？可以。好，谢谢。每天早上喝一杯早酒，感觉怎么样？啊，舒服得很呐！啊，舒服得很。哪个都有劲。看到没有？早上来一杯早酒，一天到晚都有劲。这个粉红色的那个液体酒精倒下去，那个感觉就来了。你们看，现在那个火正旺。哦呦，哦呦，还蛮惊悚的耶！来看一下我们的干挑面。哎呦，它这种是属于比较细一点点的干挑面，然后底下本身就有给底料，所以那一拌之后，颜色跟香味通通都上来了。天哪，谢谢老板！那我们一起来一点好了啦，好不好？碰到健力的老板，怎么可以放过他呢？老板，干杯，干杯！谢谢。平常看那个牛杂锅里面的牛杂就已经很有感觉了，他现在用这个小粉红酒精波波烧起来，那个 feel 更浓哎。有一点小小的辣辣的，但是它那个牛香味很浓哎，好像整只牛冲进我的嘴巴哦。再来一口现烫的柴鱼，它是新鲜的柴鱼片直接丢下去，但是本身它这个汤底的调味就很够，烫起来刚刚好。我来了湖北之后，发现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，比如说在这里大家吃早餐叫做过早，然后又有些地方过早的时候还会再配一点早酒。当然天气也有很多的不同，冬天超冷，然后夏天巨热，然后秋天有一点 emo， 但是春天一到就不一样了。就是那种生气蓬勃、樱花盛开的感觉。来，老板，我们为了这个湖北热情又温暖的城市干杯，好不好？哎，干杯！谢谢。啊。它这种口粮酒其实没有很重的辛辣感，然后你喝下去就会先从你的口腔，再到你的喉管，然后再到你的全身，就是整个暖起来很舒服。主打就是一个好喝不贵，喝完不废。我感觉这一顿吃完，我可以去搬800趟砖。哎，我说实话，它这个现烫的柴鱼片真的还蛮香的。再来一个健力特色乳鸭，鸭皮脆脆的，然后那个咸香的味道就是一直慢慢的涌上来，这个东西一定也很下酒。早餐杯早酒才是真享受。这是健力话吗？早餐配早酒才是真享受，是这样吗？对。2个小波波配一碗干挑面，再来一点早酒，这个肥皂过得超爽，精神100倍去看樱花喽！一口牛肉，2两酒下肚之后，酒醒的也特别快，刚好去看看盛开的樱花。必须让大家从一大早太阳晒屁股的那一刻开始就活力满满。你不觉得漫天的樱花就像是把温柔掰碎了撒在春天里？我忽然懂得那瞬间的美好。武汉，你真的太美了。